158雷锋服务站主要是为老幼病残孕等一些特殊重点旅客提供义务服务的一个班组。那我就带你送到这儿，好，慢一点。我们轮椅把旅客送下车之后，对，抬着空的轮椅回来。 从那个台阶最下方走到最上方，粗略数一下，最少几10个台阶。每天这样10几趟，也挺面臂力的吧？马景也是的，他在厕所里面接生，就一个人在厕所里面生孩子了，他去的，孩子取名叫任宁福，南京给他的平安幸福。 然后我刚来158的时候，就认识了一对盲人夫妻，经常护送他们。后来他们是回老家结婚了，他们2个人坐了2趟公交车，为了给我送喜糖来。有的时候我们帮助完旅客的一声声感谢，对于我们来说就是一种认可。